叔父，作者杜甫。清秋暮虎景无寒，独属江城六句残。影夜角声比自语，中天月色好随堪。风尘荏苒因书绝，关塞萧条行路难。以任灵品是连事，共宜车色一枝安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